Hello，大家晚安。今天来带大家看看顿口鲼。墨西哥顿口鲼又被称为六角恐龙，是墨西哥特有的生物，目前已经是濒临绝种了。今天就来带大家看看麦块里面的顿口鲼，走吧。在麦块 1.17 版本中，顿口鲼总共有五种颜色，比较常见的颜色有四种，包含青色、金色、红色跟棕色，其中第五种蓝色顿口鲼最为稀有。无法自然的生成，只能用繁殖的方式几率生出。蓝色出生的几率也是极低的，只有1200分之1的几率会出现。麦块顿口鲼的生成环境大多都在充满石头幽暗的水中。系统生成的条件有两个，首先是环境必须是完全的黑暗，大约是亮度级别0级。再来是水池五格内的空间要有石头类的方块。石头类的方块包含石头、深板岩、安山岩、花岗岩、闪长岩或是粘灰岩都行，这样子就会构成自动生成顿口鲼的条件了。是说之前我村庄的经验塔就是石头墙壁的材质，在更新到 1.17 的时候就有顿口鲼从里面掉出来过。当时我这边刷那个护工，结果就突然掉出来顿口鲼，大概掉出2到3只，当时就是吓得我赶快把墙壁改成别的材质。顿口鲼之乱，好可怕！只要使用装满水的铁桶，对着顿口鲼点击右键，就能捕捉到顿口鲼了。虽然有五种颜色，但是图示只有粉红色的图案，要实际倒出来才能看到颜色。不晓得之后会不会更新。刚才有说过，蓝色的品种需要繁殖才能够获得。顿口鲼的繁殖方式，只要使用热带鱼桶喂食2只顿口鲼，它们就会交配生出新的顿口鲼。顿口鲼的双亲每5分钟就可以再喂食一次热带鱼桶，繁殖新的下一代。顿口鲼有一个特性，因为它会跳得很高，从水面跳出来。如果你养殖顿口鲼，这个水池如果做得太浅的话，有可能会跳出水面。如果顿口鲼离开水超过5分钟，就会干枯而死。另外，在天空有降雨的状况下，就不会在陆地上干死，可能是因为有水关系。顿口鲼会主动攻击海中的生物，目前还不会主动攻击玩家。如果玩家协助正在战斗中的顿口鲼，击倒沉尸、深海守卫等这类敌方的生物，就会得到特别的感谢礼物，获得自动恢复 HP 的状态，或是解除挖掘的疲劳。感觉很适合带顿口鲼去深海遗迹探险。如果顿口鲼在水里受到攻击，就有1/3的几率装死10秒钟。他们会依靠这个方式来恢复生命值。这个时候跟顿口鲼战斗的生物就不会再攻击顿口鲼了。每次顿口鲼装死都会恢复4点的生命值，还蛮厉害的。好了，那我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。最后来分享稀有的蓝色顿口鲼生成的指令，给不想刷到崩溃的生存者使用。那输入这样子的一个指令，就可以直接召唤出蓝色顿口鲼了。最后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多看个2遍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，马丹尼。